政府呢，财政困窘，一直在实行人事减肥。不过啊，全叙部在昨天公布了统计数据，发现全国公务人员的人数却是越减越多了。全叙部统计，从1994年开始，公务人员每年以1000到2000人不等持续的升高。那么去年全国公务人员人数甚至攀升到346000人，比前年增加了2198人，创下了9年的新高。那么其中，尤其是新北市跟台中市的员额几乎是年年增加。另外，三多相对的节制得多。